家好，欢迎来到八卦娱乐圈。生米布丁激动不已，看到了，看到了，也听到了。一听声音，我就看到他了。果然是人间百灵鸟，周身三径鸟巢。他的天籁仙音悠远动听，八方环绕。果然是宝藏男孩，果然是音乐精灵，果然是人间百灵鸟。人间百灵鸟归巢了，百灵鸟又回到了妈妈的怀抱。百年夏是风华正茂，祝福党的百年华诞，祝福伟大的祖国。百灵鸟登上鸟巢的舞台，天籁之音，祝福的歌声悠远动听，八方环绕，太好听了，太震撼了。人间百灵鸟周身的歌声不再是一个普通的音符，他的歌声更是一段英雄历史，一种家国情怀，让人看得热血沸腾，心潮澎湃。鸟巢的上空那壮美的烟花，盛世烟花秀，绚烂的焰火升腾出100的纪年，让人惊艳。不畏艰险，勇往直前，此起彼伏的高昂歌声，歌咏风雨无阻，奔向前方的壮志情怀。生米布丁说，太壮观了，太惊艳了，众星云集，群星荟萃。周深宇、郁可唯、王一博、李易峰、王俊凯、杨紫、邓伦、杨洋、白宇、王源、李宇春、朱亚文、金晨、靳东、张艺兴、刘诗诗等众多明星嘉宾一起惊艳亮相鸟巢舞台，真的好震撼。生米布丁说的真好，果然是人间百灵鸟，周身三径鸟巢。他的天籁仙音，祝福的歌声悠远动听，八方环绕。小编刷刷刷又刷到了周深第一次登上鸟巢的花絮，海浪无声将夜幕深深淹没，漫过天空尽头的角落，大鱼在梦境的缝隙里游过，凝望你沉睡的轮廓。宝藏男孩周深惊艳亮相鸟巢国风极月夜，深情演绎大鱼，他一开口就惊艳全场。看海天一色，听风起雨落，执子手吹散苍茫茫烟波，大鱼的翅膀已经太辽阔，我松开时间的绳索。周深演绎的大鱼，旋律悠远绵长，意境优美，尤其是鸟巢的舞台背景壮阔而唯美。周深的歌声从恢宏到细腻，如诗一般直戳人心。周深的演唱一如既往的干净，从低音浅唱娓娓道来到悠远激昂，他的吟唱的细腻悱恻，空灵动人，余音袅袅，不绝于耳。小编注意到，鸟巢国风极月夜，音乐盛典有着强大的明星阵容，与周深一起亮相鸟巢国风极月夜音乐盛典的明星嘉宾还有鞠婧祎、吉克隽逸、李宇春、李玉刚、许嵩、张杰等。刷周深的舞台，听周深的歌，真的是一种快乐。小编又刷到了他二次进鸟巢的花絮，人间百灵鸟归巢，百灵鸟回到了妈妈的怀抱。周深第二次进鸟巢是因为参加中国好声音鸟巢之夜，宝藏男孩周深作为演唱嘉宾压轴出场，百灵鸟从蓝天飞过，我爱你中国。周深对舞台和歌曲的掌控能力真的太强了，百灵鸟三个字出来的时候，小编就又一次被惊艳到了，他的声音太抓心了。我爱你中国，我爱你春天蓬勃的秧苗，我爱你秋日金黄的硕果，我爱你轻松气质，我爱你红梅品格，我爱你家乡的甜蔗，好像乳汁滋润着我的心窝。流光溢洒的舞台背景中，周深与崔佳莹的完美合唱惊艳众人，两人的音色明亮高亢，而旋律起伏跌宕，把人们引入百灵鸟凌空俯瞰大地而隐坑高歌的艺术境界，现场掌声雷动。果然是人间百灵鸟，周深一如既往的优秀，一次更比一次强。如今他三进鸟巢，他向来自带环绕音效360度盘旋鸟巢的那种，祝福党的百年华诞，祝福伟大的祖国，祝福的歌声悠远动听，八方环绕。